善用那个笔尖哈。好，现在这边两笔有点看不清楚，那我就照我的意思在1、2、3里面去找哈。好，我现在用的是第几种笔法？第3种。哎，对，很好。我用第几种？第2。我在用楷书的笔法。用楷书。好，好，这边。好，这边一定是第1种的。好，它有燕尾，对不对？你稍微来一下，这样子，然后呢就上去不要太帅气。那这个有出来。哎，对，你可以出来，我刚刚没有出来，没关系，你要的时候就把它出来一下，哈，能够越像是越好。有时候我们没有办法完全照顾到，哈，这个一定要起笔，你没有起笔的话，笔画笔头就会不像。它这个从一开始就有点斜到尾巴的时候，哈，注意稍微压一下，好，稍微压一下，我这样压不好看，啊，等一下我们再写一个，好，这要接了。好，回去。好，你要回去的时候，一定要稍微手提起来一下，要不然就会一大坨哈。好，这个它没有接住，我也就不要接住。墨太干哦。墨太干，你现在看到了哈，我这个笔哈不太经使唤，对不对？拖不动对。拖不动，对，这边也是一样哈。可是它那一撇月的那一撇，它是有一点走到后面，有一点像那个，那个叫什么撇？左手点。它其实到这边是有一点点压。是像左手点的那种写法。左手点。不是左方这边吗？对。对，这样后面呢？对，这样过去。你说像左手点这样吗？对。不像，左手点是，我们就笔要斜嘛。对。点的时候笔是斜的哈。好，这样就起来了。对不对？可是呢，我们在隶书的时候呢，我们多半是要稍微停一下比较好。甚至有时候它就是纯粹一个三角形。再回去。可是写楷书、行书、草书，我就不建议你们一定要这样再拉回去。如果你要拉回去的话，笔要下来比较好。那像这个笔法呢，是你看它这边有个角，对，所以呢它是这样的时候，它斜的下来，停一停。好，这边有一点你会比较不好用力。对呀，我觉得很难。对你不好用力，你就速度放慢就好，这里速度放慢就好，不一定要在那边停。好，然后呢，一样的稍微用一点力气，好，然后离开就好了。放轻一点，比较瘦，就不会那么长。好，写个龙，好不好？好。我这张来写个龙。这算隶书。这隶书。正楷和正楷一般的。楷书。这没有楷书，没有，现在没有你想写楷书吗？对，比较容易嘛。不对。容易不对。这个比楷书简单一点。对。因为他们有学过楷书的就会知道说，这样写起来蛮容易的，对不对？可是楷书因为它的角度什么的很讲究，对。勾很讲究，这几乎都没什么勾的。对。好，我们写个龙哦，哈。好。太干了。要加水。我要加一点水哈，因为我的笔脱不开，总是让我漏气。加哪里？这里。对。好，这样可以吗？可以。笔就没用。哎呀，所以有的人墨怕晕开搞得很浓这样反而不好好。就稍微好一点，有没有？好，那它这2点你就给它
不要太多，不要太多哦，太多就会不方便哈。下面这个哈，哎，把这个经典笔法写小就好，多好看啊，有没有？哦，这个笔画真漂亮。好。好，你在这边可以停一停。但是一定要停。要停一停，你没有停的话，没办法变平。对。也变重重。对呀。因为它是很典雅的字，就不喜欢有那种就是很夸张或是很燥。好，现在写这个对不对？那这个你就要就近去用旁边来测它的位置哈。这一横在这两横之间，所以你要写在这里。好，然后这一横在它中间，所以你这一个下来的时候，大概在这里。这个有停吗？这个不是这直接。这个吗？这个吗？这个要分笔。这个要分笔。哎，这里。分笔，好。你没有分笔哈，就没有办法有直角，好，那接下来要来到哪里？来到这里，第二横这里。所以你写好了左边，你要让它来看当右边的标准，这样就不会离谱。所以看起来知道怎么看。另外因为这么大小，你直接写在这么大的，你会不好抓。所以我那本9宫格也是配合我们同学，这是我今年对，今年教普门那一班的，你看今年2月写的，他们大概3、4月。他们就今年2月，今年过完年我们就开始写这个礼器碑，他们已经写过了。等到暑假过后，他们又开始写魏碑，好，所以这个来到这边，好，你就接的时候就进来，好，这个还要再接，你可以停一停，你也可以不停，不是啦，就是说你到这边一定要停就对了啦，好，你看我一直在压，好，这3点你们看起来像什么？楷书的点对不对？对，就这样子，所以我现在要来示范一下楷书的点所以这个笔画其实你不要写得太快，你按照这个位置来写，可以写到很漂亮，那今天结束以前，我会教你们写12年吉祥，也就是照这样而已。而且吉祥就是2个互相对称的字，很容易写好，这个点我们写楷书的话，我是教他们呢，就是你用30度角点下去，往下拉，一面拉一面笔就起来了。再看一下，好，你看我是不是一面起来？好，再看。我要胖一点呢，要多一点，好就起来了，它恐怕没有用到3角点了，我们大概这个点就可以了，它恐怕很少用到3角点，就大概就是这样，而且它用的比较细长型的，这样就可以了，千万不要这样哦，我现在讲的这个，不要这样写，你这样再怎么画都比不上这几个天生丽质。我怎么说它叫天生丽质你的毛笔呀斜的，我都没做动作，我起来就是这么美了。因为毛笔的本身前半段就已经是具备了这个点的前半部了，你再去画后半部没有意义，它也可以帮我们做到。所以你再怎么画，绝对比不上我们这种天生的，对不对？你的毛笔可以帮你做到，所以不要去做那个画字的动作，那个不好看。OK， 这样可以吗？那它这个是用横的写还是点？这个吗？这个是。这个等于就是用小段、小横段。你这个要加水有点干，不要不看。这个字先写这一横，先写这一横，再下这个。这个也是，这个有看到吗？回笔要回笔，对，轻一点就有了，轻一点就有了，好，
好看哦。这边哦，它有一个小回钩，哈，哎没把握你就写收就好，就稍微拉起来回去就好。啊，如果你觉得想要试试看，你就稍微哈来到这边的时候，把你的笔稍微动一下，然后小回钩就有了，小回钩 T， 好，用你的这一块地方，好一点点就好，你 T 太多了也不行哦，哦也没有人隶书写这样子的，好。好，这边它其实是有点这样哈，有吗？哦，就是小段，小横段，好，不要写太长啊。好，下面这个哈双啊，它这个很瘦，所以你要善用笔尖哈。还有它这个木头哈，它是分开写的。啊？对，你把它连着写也 OK， 没有问题啊。好，到了这里呢，它又给你小勾勾，还有一个小勾勾出来。好，那你没有不太有把握没关系，你就给他写这样就好，上来就好了。好，接下来它左边除以右边，这个在楷书是完全不是这样，在我们的楷书里面是左边不会除以右边。对。什么意思？左边不除以右边。好。左边不除以右边是什么？左边哈，比如我们这样写嘛哈，我们写个国。我的左边是不是？不要勾。不要勾，对。我的左边是不是比右边细？如果我现在写一个国是这样。你觉得哪一个比较顺眼？多顺眼。多顺眼。哪个比较好看？我们大家投票，当然是一比较好看啦。所以在楷书的话，差不多左不会除以右，最多两个一样出可以。好，但是当你写成这样颠倒的时候，就觉得怪。哪边左边出？左边不要除以右边。所谓粗是什么？粗细，它粗哦，对。哦，这边应该粗。这边多少会粗一点点啦，不会说粗很多，但是会粗一点点。好，